哇，好多野生的鸭子啊！他们在海里面吃海鲜。这个大哥刚过来这里2分钟又捡了2个。看看身后这么多鸭子，也有很多人在岸边捡的啊。最近呢，就是天气不是很好，风很大，然后就大家都不出海，就在海边这里走走，就看到鸭蛋就捡回家吃了。也欢迎你们过来捡，谁捡谁得啊！都是我们的鸭子。我来带你们赶海，下单要趁早啊，顺丰包邮到家哦，1颗